我的车子坏在半路上不敢开了，这个车子下面老是响，也不知道是什么问题。市场程度到西藏拉他的货，现在我已经行驶到我们雅安名山了。因为正好路过我们老家，所以说回家收拾一下，拿点东西再出发。真的是太遗憾了，如果我们老家都不能在家里面休息2天陪陪孩子，再加上我们家里面这段时间是农忙，家里面的农活是一点忙也帮不上。我这些衣服都是昨天晚上洗的，到现在都还没有干，所以说只能拿到车上晒。因为我后面拉着货在，所以说我得赶紧出发。也许这就是我们卡车人真正的生活吧，什么东西都凑到一块了，就不赶巧了。我老婆还好一点，前2天在成都卸完货，我就让她提前回家了，她还算是在家里面待了2天。现在我老婆在车上收拾东西，等她收拾好了，我们就可以出发了。我这个后挂刚刚买来就花了20几万，再加上再过10几天，我们家2个孩子就要开学了，又是一大笔开支，所以说我根本不敢休息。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名山的火车站，我的车子每回回来我都停在这个位置。我们雅安名山山好水好，茶叶特别的出名，当然美女长得也是特别的漂亮，要不然我也不可能到这边来做上美女婿。治安的话也是不用说的，我的车子停在这里10天半个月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跑西藏的话路况特别的复杂，所以说每回我们回家都会带很多吃的。我们跑西藏的原则就是车上多备点东西，哪怕到时候吃不完，这些坏掉了扔了也没有关系。如果说到时候你吃的准备少了的话，在路上堵车堵个2、3天没有吃的，那是特别难受的。所以说我们每回回来都是大包小包的，直接给车上塞满，在路上堵个2、3天车、4、5天车，我们车上都不会去吃的。品种也是特别的齐全，蔬菜、水果、大米、牛奶，还有应急的泡面，这些都有。川藏线上的饭店特别的贵，有了这些东西，我们基本上不会下馆子消费，都是自己做饭吃。现在所有的东西都已经收拾好了，咱们直接出发。这一车货虽然说不是很赶时间，但是路上不确定的因素实在是太多了，搞不好在哪里就堵车了，所以说我们要抓紧一点时间。再加上这一段时间本来就是我们等乘车的旺季，所以说我更要跑快一点，到时候把货卸完，好拉下一趟货。我这一辆车子买回来，主要是为了让它跑川藏线。第一是要比我之前的车子短1米，转弯半径肯定要小一点，拐弯那些的话也要顺畅一点。第二，车子是气囊桥的，遇到烂路或者恶劣路况，要比钢板桥的车子平稳一点，更不会出现断钢板这种情况。第三，独立悬挂的车子跑起来也不会吃胎，而且前桥是带提升的，到时候我摘取防滑链也会比较顺畅。这段时间跑川藏线特别容易发生自然灾害，前段时间雅康高速隧道中间的桥梁隧道垮塌了，所有的货车都要在二郎山安检站这个地方下高速，走318翻二郎山，然后绕行莫溪镇才能到达康定。下高速走国道的话，就要把水罐的水加满。虽然说我的车子是带液力缓速器的，但是翻二郎山坡陡弯急，有时候难免会踩几脚急刹车，所以说把水罐里面的水加满的话，心里面要踏实一点。加满水，然后再把后面的轮胎的刹车鼓给它降降温，然后再出发。现在是第2天早上的9点，我的车子坏在半路上不敢开了，这个车子下面老是响，也不知道是什么问题。这个问题呢，本来是那天我装好之前想去服务站好好检查一下的，之前就有一点响，但是没有这么厉害。这一趟出来的话，这路上走了个烂路，轻铃哐啷的响得特别厉害，我心里面真的是特别的不踏实。还好昨天晚上我坚持给大家开到了服务站，他们这里就可以修3道卡，然后以前我也来过，让他们给我看一下什么问题。服务站派了一位修理师傅过来给我检查，经过一番检查，师傅说是我1桥平衡拉杆的胶套子间隙太大了，所以说走烂路的时候导致车子异响。现在他拿了2个胶套子过来，但是呢就是不知道型号对不对。这是我车上拆下来的，这个是他们服务站这边的，这个要大一点，装不进去。这个师傅又去找了一下，又找了一个，刚才那个太大了装不进去，现在只有这一个能对上，然后就先换一边，另外一边的话回去再换。现在已经把这边想到最厉害的给它处理了，那边的话就没有货，然后就先不管。还好问题被找到了，然后影响也不大。之前我就是怕一直一响，也不知道哪里的问题，我下来看了好几圈也没找到问题，就怕车子你说一下坏在路中间走不了了，这个就麻烦了。还好开到服务站来检查，人家说没有问题。下次的话在装货之前还是要把车子弄好。那天的话确实因为货主比较着急，然后让我赶紧过去装货，所以说这个问题就没弄。还好这边我比较熟悉，知道这里有服务站，过来给他处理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再见，我要出发赶路了。